睡觉会打呼就是呼吸中止症吗？空气经过狭窄的管道就会发出声音，鼻子啊、软腭、舌头啊，任何一个地方阻塞，就有可能会造成声音变响，这就是所谓的打呼。传达到大脑，大脑就会觉得说不行，我要缺氧了，要挂了，它就会赶快让你其他部分强制打气。在家有办法判断我是不是呼吸中止症吗？对话的过程中，你就会听到很明显的喘气声，怎么样会发现打呼会突然这样。然后就没呼吸了，然后再突然就很大声，搭配症状判断、仪器判读、影像的分析来看它到底是塞在什么部分。传统它会做手术切你的软腭、鼻子里面息肉，之类的都会再长出来。现在内科的主流都会做阳压呼吸器，它有一个缺点就是它很吵，就是一个人睡得好，但枕边人睡不好。欧舒稳睡眠矫正装置非侵入性，不用手术，甚至有达到治疗的可能。打呼很大声，嗜睡，欢迎来找邱大咨询哦。